你可能不信 NBA 那么多千万富豪都会破产，但凡你在 NBA 打球时间长一点，有一点知名度，赚千万美金真的不难。这可是全球最富有的篮球联赛，在这里面赚一年的收入，那极可能是其他联赛十年都赚不到那么多。就是钱太多，很多球星就不懂理财，退后很快就败光了家产。那么这些曾经的千万甚至亿万富豪破产了，生活是啥样呢？今天我们就能知道。一，丹尼斯·罗德曼。罗德曼是 NBA 历史上最出色篮板手之一，在1994年入选了 NBA 最佳防守阵容，并连续七年获得篮板王的称号。他的职业生涯收入达2700万美元，在那个年代已经算是一笔了不起的财富。然而退役后的罗德曼陷入了困境，他的生活方式异常奢靡，每天都沉浸在派对和酗酒之中。他还挥霍在昂贵的婚礼上，欠下了5万多美元的债务无法偿还，最终他甚至被拖欠了高达 80.9 万美元的子女抚养费，被前妻告上法庭。他的律师也坦言，罗德曼已经彻底破产，没有能力偿还任何债务。退后的罗德曼沉迷于奢靡的生活，完全丧失了理财意识，他从一个篮球巨星变成了一个濒临破产的可怜人。二，格伦·莱斯。格伦·莱斯是 NBA 历史上著名的全明星球员之一，他曾三次入选全明星阵容，1995年更是夺得了全明星三分大赛的冠军，1997年更是荣膺了全明星 MVP 的殊荣，1998年他随湖人队夺得了 NBA 总冠军，可以说是功成名就。职业生涯的总收入更是高达6700万美元，可以说是价值不菲。然而退役后的莱斯却陷入了生活困境，2016年有媒体报道称他无力支付每月1500美元的子女抚养费，可以想见一个全明星级别的球员竟然会落魄到这种地步，真是让人唏嘘不已。不过值得欣慰的是，近年来莱斯的处境有所改善，他的两个儿子已经开始在海外打球，为家庭带来了收入，同时莱斯也在开始担任热火队的球探工作，重新融入到篮球事业中，慢慢走出了困境。三，安托万·沃克。安托万·沃克作为1996年首轮第六顺位的选秀，职业生涯总收入高达 1.08 亿美元。作为一名身高 2.06 米的大前锋，他在 NBA 曾经是最出色的球员之一，也曾随迈阿密热火队赢过一次总冠军。然而尽管他职业生涯赚取了 1.05 亿美元的工资，但在效力灰狼时他却申请了破产，这主要是因为他陷入了赌博的陋习，最后为了维持生计还把总冠军戒指给变卖了。现在的安托万·沃克经常在与篮球相关的节目中出现，这可能意味着他正在通过分享自己的经验教训，以及在篮球领域继续活跃，重新找到自己的方向。四，肖恩·坎普。肖恩·坎普是 NBA 历史上非常著名的全明星球员，他在1993至1998年间连续入选了 NBA 全明星阵容，1994年更是随美国男篮夺得了世界篮球锦标赛的冠军。他的职业生涯总收入高达9000万美元，堪称一位巨富。然而坎普在退役后却陷入了破产的困境，他要承担六个孩子的抚养费，加上长期沉溺于酗酒和毒品，最终导致了他的财务崩溃。从一个篮球巨星到沦为破产者，坎普的人生经历堪称悲剧。他本可以凭借自己的才华和收入过上更加优越的生活，但因缺乏自制力和对家庭的责任心，最终走向了失败。五，文贝克。文贝克也曾经是一位 NBA 全明星球员，他在1994年当选了月度最佳新秀，随后在1997至1998赛季入选了 NBA 第二最佳阵容，1996至1997赛季更是入选了 NBA 第三最佳阵容，1995、1996、1997、1998四个赛季他都被选中出战 NBA 全明星赛。他的职业生涯总收入高达1亿美元，可以说是身家过亿的富豪，但是退役后的贝克却遭遇了巨大的挫折，他有过一系列的投资，但最终全部失败，导致经济陷入困境。后来他甚至开始酗酒，生活每况愈下。好在2014年的时候，贝克开始振作起来，他在星巴克找到了工作，生活慢慢有了改善。之后他又重新回到了篮球圈，担任 Fox 体育的分析师，最终在2021年帮助密尔沃基公路队夺得了总冠军。六，戴隆蒂·韦斯特。戴隆蒂·韦斯特在2004年首轮第24顺位被凯尔特人选中，生涯辗转凯尔特人、超音速、骑士、独行侠和 CBA 球队等。在 NBA 生涯中，韦斯特曾经赚取了1623万美元的薪资收入，但在退役之后，韦斯特很快迎来破产危机。在前几年时，韦斯特就被拍到身穿格子衫衬衣和外套现身休斯顿，随后他还光着脚进入了一家快餐店，被当地球迷问及是否是前 NBA 球员韦斯特时，他回答说，我曾经
经是他，但过去的生活已经与我无关了。我曾经拥有着一切，转眼都飘散如烟。这句歌词成为了韦斯特的现状写照。对于韦斯特的职业生涯，人们印象最深的莫过于他在2008年到2010年期间效力于骑士。在骑士期间，韦斯特与詹姆斯的母亲深陷有妈门风波，虽然最终被媒体澄清，但这件混乱的流言最终毁掉了韦斯特的人生。此后韦斯特得了抑郁症，开始和病魔做斗争。曾几何时，韦斯特也有个漂亮的女友和孩子。在离开 NBA 不久之后，韦斯特让怀孕的女友搬到了自己家，但由于薪资越来越少，水电费太高，他们不得不承受没有热水器的冬天。韦斯特用炉子烧水给女友准备浴盆，他只能拿一根绳向女友求婚，这已经是他能负担得起的唯一的礼物了。七，拉特里尔·苏普雷维尔。作为1992年首轮第24顺位的选秀，苏普雷维尔在他的职业生涯中赚取了9706万美元的工资。然而2004年他拒绝了灰狼队提供的价值2100万美元的续约合同。由于过于奢侈的生活方式，他选择了转行，希望能够通过其他行业赚取更多的钱。令人遗憾的是，仅仅退役三年后，苏普雷维尔的游艇被扣押，而他的贷款购买的房产也因违约而被没收。这样的转变可能归因于他在职业生涯结束后未能有效管理财务，导致他在退役后遇上了经济的困境。八，德里克·科尔曼。作为1990年的选秀状元，德里克·科尔曼在他的职业生涯中赚取了9136.68万美元。作为一名身高 2.09 米的大前锋，他在职业生涯的早期效力于篮网队和七六人队时表现出色，被认为是 NBA 最顶尖的大前锋之一。然而他在职业生涯中先后为三支不同的球队效力了十个多赛季，尽管收入超过了9000万美元，但在2005年退役后，他在2010年申请了破产。这转变很有可能是因为他奢靡的生活方式和常常参加派对，这些因素导致了他陷入了经济危机。九，阿伦·艾弗森。阿伦·艾弗森可以说是 NBA 历史上最著名的球星之一。他在1996年 NBA 选秀中被费城七六人队以状元秀的身份选中，此后在职业生涯中多次入选 NBA 全明星阵容，甚至曾经担任过美国男篮的队长。可以说艾弗森在球场上取得了巨大的成就，但是退后的艾弗森却陷入了财务困境。他的职业生涯总收入高达2亿美元，却因为生活方式过于奢靡而最终濒临破产。艾弗森年轻时就是一个风流成性的人，经常沉溺于夜店和赌博之中，他还有200多个需要靠自己养活的朋友，更加加剧了他的经济压力。艾弗森有钱后挥霍无度，也不懂得如何投资理财，房产、豪车、名牌手表等等，光豪车就多达40多辆。最终，艾弗森在退役仅仅2年后就宣布破产，欠下了一家珠宝商的巨额债务。不过，幸运的是，艾弗森与体育用品品牌锐步签订了终身代言合同，每年能够获得80万美元的稳定收入，并且锐步还为他预留了3200万美元的信托基金。只要艾弗森坚持到55岁，这笔钱就可以落入他的口袋，让他不至于在晚年陷入困境。NBA 球员在赛场上拼搏的同时，也是高收入的职业运动员，但并不是每个人都能理财得当，导致许多球员在退役后陷入了财务困境。这些故事提醒我们，即使是 NBA 球星，也需要理智管理自己的财务，否则富贵易逝，生活也会因此破裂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各位小伙伴，如果有什么建议或者意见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。我们下期再见。